很棒的事吗？说什么呢？那个我期末考前一周，那个我过着每天那个每天两到三小时的睡眠时间，超棒的，开心啊！所以敢问昨天人质救援救得如何？没有，我跟他昨天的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的话我们要去台中行，好不好？台中之旅。那我们现在的话已经在高速公路下面，现在的话我们就是直接飙车，好不好？飙车下去 ，OK。看一下司机，司机要不要介绍一下自己？啊，我什么呢？我就只是一个计程车司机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学一学那个共产一点好了，我只是一个坦克车司机。而今天的话，为什么我们要下去台中呢？基本上我们明天的话要去打台中的宝岛阵地。原本我们预定要去打三湖的，只不过三湖那边好像包场，我们的话就只好整转宝岛阵地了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下去我们台中的行程吧 ，Let's go。给你听个嗨歌好不好？很嗨哦，好不好？你看前面，这个斜坡很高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大家用力往前吹一下，会不会飞起来？有，我们来到台中，好不好 ？OK。够 GTA 吧？真他妈的那个。我们刚刚那个切真的很 GTA， 我们只差没有撞到别人车而已。先不要好吗？有，我要霸占这个频道。哎，本集的赞助商星巴克，星巴克才没有赞助，他也不会屌我们的。那是气动箱。对，气动车，对。我们来那个打那个一整天的活动。对。他刚才说我们是恐怖分子。对啊。他刚才问我们说：“这是乐器吗？”我们一瞬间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。没有，我们一说国，这是枪。我们是国术。我有讲、不愧是台中人，他第一个猜乐器，他我们刚才讲不是他第一个就是猜枪。不愧是台中人。我的膀胱快要变音爆手榴弹了，我跟你讲。快一点，快一点！不要废话，不要废话！快点，我的膀胱要炸掉了！我决定霸占一个双人床。没有，来不及，这是我的地方。你假赛，你假赛。好，我霸在这里。没有，不是啊，一句话，要骑跟 F。没有，你两个睡吧。冰箱啊。OK， 现在已经进来了，好不好？这厕所蛮大的，他可以两个一起洗。干嘛？我这么爽？这么爽？干嘛？然后大便了？膀胱要炸了！要不吃哈密瓜？要不要吃哈密瓜？啊，哈密瓜！我发笑了。这其实还算可以哦。还行。看看外面应该有阳台吧？应该有。哎呦哎哎，可以可以，我这个阳台挺大的，外面很大呢。这地方放眼望去，这风景挺好的。OK， 我们来看另外一间双人房，好不好？是双人房，还可以哦。两个很亲密哦，他们晚上今晚就要搞基了。我们现在已经都到达目的地了，我们现在的话就整理装备那些了，然后等到晚点我们就是去逢甲夜市逛一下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走起吧 ，Let's go。哦，外面有那个野人，你要进来啊？
我拿我枪冲我笑、啊。你要出多少？好了，帮他开啊！他是太可怜了，小朋友。白痴，自己开啊！自己开啊！从头到尾都没看是吗？帮刷什么啊？你看你队长啊，都这样对你。对对对对对对。我们队长都这样。哎、欸，你有 GoPro？ 没有，就刚捡到。每一个帅气的网红背后都要有一个会拍照的队员们。我们现在无时无刻就是备战状态，好不好？反正几点了还在备战，不管在睡觉那边备战。我的。哦，挺帅的。还有另外一张，我真的很帅。大家看，上半身是这样，下半身是這樣，还穿拖鞋，真不专业。团队日常。最强的，最强，压死你了！就像我说的那句话，什么？那靠背啊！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何必单恋一朵花？校花是女的，说草是男的意思，草是指男的。对，这句是白话。这句话真他妈解释，男人的快乐就是朴实无华，好不好？什么朴实无华、啊？这叫做他妈的那个超级五角兽，好不好？知难而上，好不好？这应该会黄标。Yo， 各位起床喽！那现在早上，各位，今天的早晨好像有一点飘雨啊。哎呦，妈的没了。走啊，买早餐啊！走啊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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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各位，我现在来到美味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点个餐。现在天气外面还是有点下大雨了。哎，我叫你们早点起床，你们他妈的！他妈我们这边，就是你没有起来哦！妈的！哎，干那个机器人路霸，哎，扒他一下！你他妈的是我！哎，借过一下可不可以？哦，对啊，哦，好多机哦。Fail, bro. 哎。Oh my god， 这个地方太密了吧？这个宝岛阵地、yeah. 真的是宝岛阵地，太密了。不要进去，然后这个也蛮危险。Oh, OK， OK。幽灵 ，BQB 啊。我看你怎么 speed 的，这不是 speed QB， 这是死 BQB， 这是死了，这是死 BQB。基本上这个场地就是这样子。它算是一个中小型的场地吧，然后我们等等的话就是先看一下场地怎么进攻打法，我们就等一下
先熟悉一下路线啊，等一下的话打起来就比较轻松一点。对，那我们就等等就直接开始打吧 ，Let's go。睡着的队现在几点？8:43。是这样。我是黄昏6点多就起来了。回家喽。好了吗，各位？啊，睡着了，睡着了，对对对。这是二零古堡那个受伤的球这样走。哎，你刚刚不是这样跑啊，飞机。Jason Hensley， Oh my god， 这风也太大了吧！够冷的，今天上就告个段落，三天两夜台中行圆满结束 ，OK？ 真他妈圆满结束，圆满，真他妈圆满，哎，北京满一下，真的有圆满吗？有圆满吗？问问你的脚。你要凑齐了台湾一个场地的那个马拉松，好像也行。我的目标是把台湾所有场地打过。对啊，这是我们的目标，好不好？台湾全生存游戏场地全部打过 ，OK。有点激动。哎，我准备回台北喽。OK， 我们现在就要准备回台北了。那我们这次影片就告一个段落，好不好？感谢你们收看，喜欢影片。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忘记追踪我们 IG。我是郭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几岁了还在上厕所？几岁了？妈，你们被我抓进去！妈，你被抓进去！干，耳爆！你明天当生化武器啊！